高娃老师，蒙古族的名字都有它本身的意思啊。斯琴高娃在蒙语当中是什么意思呢？啊，斯琴呢和高娃呢可以分开来。斯琴是什么意思呢？是聪慧的意思。聪慧。高娃是美丽的意思。哦，聪慧美丽。草原上有千千万万的叫斯琴高娃的，因为母亲爱嘛，喜欢自己的女儿嘛，希望她又聪慧又美丽。但是呢，我不太配。哎呦，您太配了！自从您叫了斯琴高娃之后，草原上就没人敢叫斯琴高娃。那倒不是。我们那几个小伙子，往您跟前一站。对，您作为这个长辈，给我们起个名，母亲辈的，对，给我们这几个起个名字。天哪，一个天哪，啊，天哪，天哪你轮不上叫天哪，高娃老师，这都是特制的哈，量身定做的衣服吧？对 对，我以为您说我们几个是湖南卫视特制的呢，啊，也是特制的，是特制的，但是还真有点像蒙古人。我觉得我最不亚于蒙古人，真的都是英俊帅气的小伙子。前锋，前锋。上海人，你上海人？侬上海人啊？上海人。侬好，侬好。侬好，侬好，阿拉是蒙古人哎。蒙古人说上海话。蒙古人讲上海话呀。讲不来嘛，就少讲讲嘞。哎呦，特别地道，比你的标准嘛，比我还标准。好，他取个名字。田丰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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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是舍得喝。我这个风呢，也许你是山风的风，但是我就认为是这个刮风的风，刮风的风了。风的风，所以呢，这个塞勒呢是风的意思。风这个名字就起了，叫塞勒斯勒。好，这个田园，河北石家庄。哎呦，石家庄的啊，石家庄，石家庄的，石家庄的，河北的。石家庄，我就给你起一个高乐。错了，你就是一陀螺，让人抽的。够了，河水的河。够了啊！都记住啊，待会儿今天就这么相互称呼。够了，够了，小五，够了，韩国思密达。啊，看唱哈密达。哎呦，你得跪下了，姐了。我据说啊，历史上呢，就是韩国人呢，高丽人呢，还是蒙古人的亲戚。对，对，姑舅亲呢。姑舅亲。哎呀，哎呀。不好的名儿，亲圣母皇太后赐名，赐名，赐名，一个叫萨朗格斯，萨朗格斯，有点像韩语萨朗，对，萨朗，对，萨朗格斯，萨朗格斯，什么意思呢？蒙语呢，就是萨朗斯，就是你的显族的意思，朝鲜族，萨朗，萨朗格斯，欧汉生，来自基隆，台湾人，哦哟，宝岛台湾，他就叫猴子。不能叫我的 DNA 名字。台湾人呢？台湾人呢？哈，嘿吼，嘿哈吼，嘿吼，嘿吼，嘿吼，要一个意思吗？你告诉我呢。英俊潇洒那种，又聪明。那你干脆也叫斯琴好了。斯琴，但是我斯琴蒙语怎么读呢？斯琴，斯琴，斯琴。我不高，所以要叫斯琴矮娃吧。对对对，可以。还真有人起呢，有人叫斯琴低娃的爷爷。低娃不是低娃，低娃。哎，这个名字不错。奇怪，叫斯琴低娃。韩哥呢？韩哥，湖南人。湖南的哈。湖南的，我叫汪涵，三点水的汪。对，三点水的话，当然，我之前有过一个蒙古族的名字，叫什么？特什么特步特步天天向上。高娃老师，您给我赐个名。汪是吧？汪精卫的汪是吧？啊，对对对对对。那就有个三点水了是吧？对对对。那就一汪嘛，水嘛，水吧，多美呀 ！os os os， 等一下，我的名字怎么叫我死呢？那为什么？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我们大声干上就说叫我死。哦，原来。韩哥。你要指吗？水的意思。水。水。大家可以忘掉这个名字。又好记。哎，我太后给你的名字你不喜欢啊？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叫什么？我叫吴师。哎，就是你。挺好的。吴师。我死，我死。每个人每天都能想起你来。对。对，有的。一天好几次。